另外还有一项好消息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观光局花东纵管处在14号的第四届政府服务奖颁奖典礼中，以一起米八六纵谷圆圆会部落旅游推广计划，从全国120个参奖机关中脱颖而出，而获得了政府机关奥斯卡美名的政府服务奖社会关怀服务类奖项。花东纵管处长郭振林也将荣耀分享给纵谷辖区的各个社区聚落的支持努力。第四届政府服务奖颁奖典礼14号在台北隆重登场，观光局花东纵管处荣获政府服务奖，处长郭振林从行政院长苏贞昌手中开心接下奖牌殊荣，也将这份荣耀归功分享给纵谷辖区内各个社区聚落的支持努力。在全国的120个参奖的机关当中，我们花东纵谷国家风景区管理处呢，很荣幸的在大家的帮忙之下脱颖而出啊，这奖项可以说是像得到我们可以说是政府机关的一个奥斯卡的金马奖一样。那这荣耀不是属于花东纵谷的国家风景区管理处，是我们辖区内的160几个部落，还有整个各县市，我们的县政府还有我们地方大家协力的一个成果。观光局花东纵管处从107年起启动纵谷圆圆会游程品牌，首先以部落文化、绝美秘境、餐桌体验为主题推出的餐桌上的部落旅行，在同年获得了 Shopping Design 台湾 Design Best 100中的在地文化推广贡献奖，今年11月又再度获得 Good Design Award 2021年地域倡议与活动类型 Initiative and Activity for Regional 的大奖。现在更以一起米八六的部落旅游核心价值获得政府服务奖的肯定，实属不易。所以说我们辅导了几个部落，核心的部落也受到游客的喜爱认同，那我们也会继续的跟我们地方跟族人这边共同的再次来投入，我们共同来发展，那我们希望能够长期的经营的一个变成一个事业体，观光纵花东纵谷的一个事业体，那我们希望能够有既有一个传承，还有维护部落的一个文化的一个同时呢，我们希望能够找回我们部落自身的一个文化价值的认同。所以说我们希望我们花东纵谷呢，能够展现我们独一无二的一个部落的一个生活美学。未来观光局花东纵管处长郭振林表示，将持续秉持米八六互助精神，运用公私协力合作，打造兼顾经济环境及社会永续发展的6级观光产业链，并透过米八六的社会关怀及互助模式扩散推广到花东纵谷各地区，形塑 East of Taiwan 的区域观光魅力。记者石玉兰瑞穗采访报道。